宋盟主倒是守约，这么早就到了。既是诚心和谈，自然守约。你对我弟弟做了什么？你们提出和谈之前，用了些刑法，放心，很快就会复原。玄阴九叶莲，我给你带来了。 可以放人了吗？放人！弟弟，弟弟，没事吧？宋盟主。 我代表幽冥界真心与你和谈，希望能给两族一个友好共处的机会。两族先辈也曾一起抵抗神族，将其赶出灵域。如今幽冥各族变成这副模样，谁对谁错已无法深究。从今往后，希望能给两族一个和平共处的机会爹。弟弟，怎么了？么他想说什么？ 正好，正好，撤，撤，撤！他们是你，啊、是寂灭玄雷。宋盟主，你不讲信用。嗯、父亲，你为何这么做？千里，快走！<唉>呃呃 秦烈，我们又见面了，也该算一算我们的断指之仇了。我能断你一根手指，也能要你一条狗命。死到临头还嘴硬，听我号令，诛杀邪族，杀！ 父亲还没出手，我撑不了多久。我不走，跟他们拼了！拼什么拼？寡不敌众，必死无疑。九阳耀日。 我和库鲁能抵挡一时，保护幽冥女皇，快走！他们在干什么？他们在施展幽冥秘法，以生命为代价沟通圣神祭坛，借用那些寄存在祭坛中的勇士力量。 肩负着整个圣族的未来，快走、啊！ 幽冥通道损毁，冥魔器被阻断，我们回不去弟弟了。死亡只是迟早的事。看你们往哪里跑！死不了。